哎，大家伙儿早喽！11月12号星期三，又是一个周三。今天的课表是6公里的阈值。这周日就是神户马拉松，跟南京马拉松是同一天。我们整个的团队有18人参加，再加上我有18人参加神户马拉松，应该是除了大阪马拉松以外，参加人数最多的一场比赛。因为神户马拉松确实在这边挺有名的。今年的神户马拉松是第30届。神户马拉松当初是因为要赈灾当年的阪神大地震，然后诞生的赛事，所以他们赛前的那个仪式挺好的，每年发黄颜色的手套。今年的终点变了，今年的终点从要跑回那个跨海大桥跑到岛上，变成了不上岛了，不走那个跨海大桥了，在神户塔附近。而且今年的奖牌可以和去年的奖牌拼成一个，所以今年存包的时候或者是参赛的时候，家属帮我带上那个去年的奖牌。去年神户马拉松崩得一塌糊涂，去年过了24公里就不行了，太热了。今年看天气预报差不多10多度的样子，比去年稍微好一点点有限。之后是今年不跑那个坡了，还可以，但是今年不像去年的目标了。去年其实是目标是一场要破240的比赛，最后跑了246，所以可见是这样的，就是你如果前面全力以赴没掉，我去年差不多到22公里的时候还在240的范围以内，就是3分45左右，但是后来掉的一塌糊涂，掉到5分钟，甚至最后那坡的时候掉到5分半，最后也是246多一点完赛。就是你怎么说呢，就是其实马拉松很长也很短。很长就是你看这次的北马，我印象中我们过半程的时候跟边上的小伙伴聊天，我说到现在为止我的整体平均配速是3分42，对，我习惯把手表的一个格弄成整体的平均配速，这样就比较好在比赛中判断自己的变化和自己的成绩。所以最近进入赛季也给大家这么一个建议。然后最后的整体平均配速是3分45，也就是说我最后的半程平均掉了将近6秒，对吧？从42到45是3秒嘛，但是只有半程的时间，所以马拉松很长，你掉一点儿影响就比较大。马拉松也很短，你看神户马拉松我到22公里的时候还是3分45平均，但是最后掉成那样了，也能跑到2小时46，就是也没有掉太多。神户马拉松会有早餐跑，周六早晨在神户，我们有一个小群，然后信哥那边也有一个群，之后我们还有 Line 的群，从台湾来的朋友，到时候咱们就一起，我会在各个平台发公告，好吗？昨天约见的观众今天也来了，跟我们一起。我们就准备开始。野口さん、おめでとう。ありがとうございます。でもリーさんも早かったですね。ありがとうございます。みんなどんどん早くなるから。じゃあ行きます。はい、先頭お願いします。はい。走。
nice， ありがとう。ありがとう。すいません。ありがとう，ありがとう。21分12，平均配速3分31。这两位我没见过，好快呀！来自お疲れ様です，ありがとう。你们看2次那位穿黑衣服的先生，我不认识他，从我边上过的时候，太自然。那个时候第一次他超过我们的时候，差不多是3分39，我们3分39当时。第二次他超过我的时候，那时候我大概3分20多，就感觉就也不能说嗖一下，就感觉是种特别有力的步伐。就他太棒了，人家还系着件外衣，加油加油！嘿，哎，小伙伴们，结束了啊！我们看看详细数据：6.02公里，21分12，平均配速3分31，运动表现出色，训练负荷较小，训练重点阈值。有氧效果维持，无氧效果维持。有氧效果是2.2，无氧效果是2.3。我们先录一个运动感受。运动感受是，有些累，对，今天没有很顶。今天是神户马拉松的比赛周的周3，今天是神户马拉松之前的最后一个认真的强度课，课表是6公里的阈值，跑到了3分31。感觉还可以，体感要比3分31轻松，可能是因为北马之后的休息，虽然肌肉在疲劳，但是整体的负荷下降了，也就是说，就模拟了那种，比方有一些轻伤或者不适的时候，其实不影响运动表现。我现在其实就是肌肉还有反应，但是没有什么事儿了。今天的训练很满意，提升了比较不错的信心，见到了周日完赛的小伙伴们，开心。最快1公里3分22，还可以。配速区间一直在我的第4个区间，最大心率181，平均心率170。今天还是带了高驰的心率臂带，平均功率283，累计上升6，累计下降7。就有小伙伴说功率这事儿，就是功率要看体重的，就不管是自行车还是跑步都是，你同样比方都是300瓦，那你50公斤跟60公斤肯定不一样，但是其实同样越小的体重，你能输出的功率也就相对越低。然后还有就是功率的计算，我的现在的试用过这么多东西，Stride、Apple Watch， 还有高驰算的功率都差不多，佳明的那个计算体系会稍微高一些，就是不知道可能是每个平台的算法问题吧。平均步频211。ありがとうございます。ありがとうございます。哦，野口先生带回来的伴手礼，纽约马拉松。野口先生纽约马拉松跑量是54，好像是，我可能记不清了。这个我还真没听说过是什么。可以。平均步幅1.35米，平均垂直振幅比4.8，垂直振幅6.5厘米。你看今天的左右平衡就比较差，今天的左右平衡是48.5和51.5，就说明其实我右腿的疲劳感是会强一些。平均触地时间162毫秒，312千卡，可以。看看单圈数据，第1公里就比较慢，第1公里3分44秒55，第2公里3分35秒46，第3公里3分29秒28，第4公里3分24秒98，最后1公里3分29秒38。不是最后1公里，对不起，第5公里3分29秒38，最后1公里3分22秒68。就是今天来之前，我还想着是不是3套方案，就是跑3公里，或者慢着跑6公里，或者是3公里快，最后3公里慢。但是其实我永远会选第4种。就还是那句话，在训练场上，我还从来没让自己失望，或者说，
每一次的训练和生活都不是为了未来的某一件事情准备，它可以是为了未来的某一件事情准备，但是不是为了未来的某一件事情准备，就这种感觉吧。做好现在做的事情就特别好，好吗？一会儿我们集合看看那位观众回来了没有，一会儿咱们再聊。那都加油加油！怎么样，累不累？今天还可以，还可以。平均配速4分25，可以。以前总在大阪城看那一对儿，应该是父子在训练的。最近从上周开始也开始参与我们。但是我过来看的这位小朋友，后面骑自行车的可能是父亲，总是带着他在这儿跑得特别狠，特别棒。他能跟我们跑6公里的阈值。哎，小伙伴们，11月12号星期三完成了神户之前的最后一个强度课。我的计划是周五去神户的博览会，应该是周五的下午，它一开幕我就去。之后周五住在神户，周六早晨咱们在神户早餐跑，之后周六我回大阪，周日早上从大阪去比赛。今天这6公里不错，我刚才跟小伙伴们往回跑，都跑了一半了，我想起来，哟，衣服落在那儿了，我又回去了一趟。现在大阪也冷下来了，但愿这个天气保持到周日。如果周日是这个天气就还好，又冷身了6公里，平均配速5分15，还可以。那就这么着，不跟大家多说了。这周六不出意外的话，还是会直播的。我周六早晨完事儿赶回来，下午咱们就直播。周六好像还是全运会的马拉松，对不对？行吧，那这么着，最后还是祝大家能努力生活，健康平安。咱们下回再见。